小悠，我该怎么面对你？明明你曾是对我最好的人，可我回来却对你做了什么？苏婆婆，替我守着这栋房子，我却误会了她这么多年，我怎么可能原谅自己？我的无耻，我的懦弱，我的执迷不悟，时时刻刻提醒着我，我根本不配再拥有你的爱。 靖哥哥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次生死，过去那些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你也忘掉他好不好？而且我相信，爸爸他坚持让我等了你这么多年，他现在看到你陪在我身边，他一定很欣慰，他不会怨你的。 仇恨让我坚持了十八年，我甚至一度忘记了，你曾经是我最重要的人。我执着了十八年的复仇，现在看来，全都是错的。其实这些对我们来说都是好事，我不用再沉浸于爸爸伤害你的痛苦，你也不用再执着于恨他了。可是我那么多次伤害了你，我那些过分的态度、难听的话语、无理的举动。 伤害了一个最应该保护的人。我要让你好好活着，然后一点一点看着我从苏家夺走你的一切。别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看着我，这都是你父亲欠我的，他还不起的，你来还。我是没有了以前那些光鲜亮丽的身份，所以我现在就是一个可以被人摁在墙上侮辱的花瓶了。 我怕黑，你把我出去开门了，开门。我就喜欢这样玩弄你，看你认真的样子。就算你不是自行哥哥，就算你不知道我们之间共同的回忆，你也不能把别人视作珍宝的东西这样丢在地上。自行哥哥绝对不会这么对我，的。他不会，所以我不是他。 金哥哥，我求求你，你不要再推开我了。小的时候你说我是你的光，那现在你就是我全部的光，是你照亮了我的世界。如果你再次把我推开的话，对我来说才是最大的伤害。我求求你了。 萧朗，他到底是什么来路？竟敢阻挠我的生意！是他回来了。萧朗就是当年邵买珍的儿子李子兴。什么？你不是说已经把他们都处理了吗？钱总，对不起，是我的失误。不过，当年也是为了您的生意。 为了拿下志贞，我才会对他们动手的。他现在回来，是要找我们报仇。他知道的太多，不能让他活着。我可以再帮你一次。解决他之后，你要用最快的速度恢复业务。您放心，只要解决了眼前这个障碍，我保证。 至正集团和我旗下的所有公司，依旧是您最顺手的工具。我和子阳，也依然是您最强的助理。嗯，他可以跟着你，听你吩咐。这次我绝对不会失误。真好啊，子鑫哥哥，你回来了，我们又可以一起在这片海滩散步了。 你记不记得小时候，我们经常带着骑车的，从那头一直骑到那头。当然记得，教你骑车我可费了不少力气。你还敢说？小的时候你说要在后面保护好我，然后呢？我骑出就好远，一回头，发现你早就已经松手了。小雨，你本来就是因为害怕才学不会，你只要战胜你内心的恐惧，你什么都可以做到。我现在已经什么都不怕了，但是你要答应我。 以后无论如何都不可以再以保护我的名义放开我的手了。我答应你。拉钩。电话。肖总，我已经找到高蕊财务的漏洞了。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会尽快整理好所有数据交给你。好的，侯总监。不要打草惊蛇，一定要尽快掌握高蕊的犯罪证据。放心，肖总。 有新的进展，我立刻同步你。嗯，好、啊。怎么了？没事。何总现在已经找到了高瑞的犯罪证据，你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什么都能解决。 解决肖朗，没问题。小雨，我现在回家了，放心吧。那我做饭，还是等我回来做吧。挂了。好。呃、喂，云溪哥哥。云溪、呃、哥哥，喂，你那边发生什么事了？ 哥哥，子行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子行哥哥，你坚持住！子行哥哥，我这就过来，你坚持住，子行哥哥，子行哥哥，子行哥哥。 就算记忆崩塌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过影落下也是淋雨夹酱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<noise> 一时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如何结束？ 穿不在